米奇与他的好朋友去游台南。那活动时间呢，就从我们9月9号开始到10月30号。这一连串呢，我们还会有搭配晚上的一个灯光秀，7彩的这个米奇与他的好朋友们会在安平油气码头等大家来哦。我来这边就是打工换宿了好几天，所以每天都要来感受一下这里的感受，真的很棒，而且很欢迎全台湾的人一起来这边旅行。我就是每天散步会来这边，所以从他一来的当天我就知道了，所以我们连续3天都来。所以安平的居民应该很期待，非常期待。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台南安平是集结了食宿游购行娱乐的重要观光景区。今年9月，风靡全球的米奇与他的好朋友一同来到台南安平，悠闲漂浮在码头旁，相当吸睛。活动将持续至10月底，欢迎各地朋友来台南一游，听听韦哲市长怎么说吧。非常高兴我们跟美国迪士尼公司合作，能够邀请到迪士尼的米奇家族来到台南，来到安平，来给大家介绍他的家族成员。那其实这个展览是当初筹办了非常的久，那经过很久的折冲，他们才愿意，而且是第一次在水上的展览。那欢迎大家一起来度过一个快乐的，我想是展期至少1个月嘛，那大家看到这个米奇家族的造型，尤其迪士尼以这个唐老鸭或者是米老鼠，他们已经即将进入100周年庆了所以他们非常不容易把他们的玩偶能够出借给外面展览的。在这边我还要介绍几个客人这叫 Mickey， 这叫 Minnie 这个叫做 Bruto 这个叫 Goofy 这个叫唐老鸭，这叫 Daisy 这个叫琪琪这叫弟弟。我有下功夫的，所以这就是我喜欢安平的原因很谢谢这个迪士尼的米奇家族都已经来了那来到台南，来到安平所以希望大家喜欢。我们很多好朋友，大家费尽心思，在交通上也努力来疏导，在场地的整洁以及整个的这个场地都非常好这欢迎大家一起来徜徉最美好的亲子时光。你好，是顾家欢迎收看9月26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台南市议会副议长林秉利透早过身，享受60岁。消息一出，除了各界感觉痛心，议会总质询的自由发言，赴会所有人员嘛全体默哀1分钟，表达哀悼。连续6届无党籍议员林秉利伫这届当选副议长，不过因为得癌到厝住院治疗，嘛因为健康因素放弃连任。26号透早2、3点，因为主动脉剥离传出过身的消息，享受60岁，互各界拢感觉遗憾。议会上午总质询自由发言，大会主席柯志春甲在场所有官员以及艺术人员全体默哀1分钟致意。以昨天晚上2点多已经离我们而去，过世了。所以，请各位我们同仁以及所有我们的市政府的所有我们的首长，我们大家是不是起立？那为我们的同仁这样的不舍的离去，我们默哀1分钟。地处议长郭信良甲立委陈廷辉拢表达痛心，除了肯定副议长多年来争取地方建设的用心，议会嘛将全力协助家属办理后事。副议长同事6届20多年，他对地方的付出打拼争取是有目共睹。那今天凌晨的1点21分，听到他病危的讯息呢，倍感痛心那昨天还在家里因为主动脉剥离
而来往生，甚感惋惜。那台南市议会将成立治丧委员会，全力来协助家属将整个的后事办理的完毕，因为义不容辞来做这个事情。今天林秉利副议长的离开，真的内心有万般的不舍与难过。我和林秉利副议长是同一届进入议会当同事，到现在总共有20几年的交情，我们一起为地方打拼努力。我们看到他为地方争取的功效，虽然他身体不适，可是他的意志力跟耐力、精神，真的是让我们非常的敬佩。林秉利做人海派，一生热心助人，对朋友真心相挺，对地方建设奉献一生的时间。有人讲，失去林秉利，亲像地方失去一个大家长。台南新闻军事林英光采访报道。万里戏曲地区较偏远，老人比例较悬，不过当地连一间诊所拢无，所以议员林美燕伫总日巡用地方的连叔叔要求市府伫公办场合当中，一定要优先保留医疗用地，来保障乡亲医疗的需求。根据议员林美燕所公布的资料显示，万里戏曲地方是台南上偏西南方，而且当地50岁以上老化人口竟占3成8，连一个病院诊所拢无，长辈需要看医生，上近到市立病院也需要9.8公里，烦恼影响急救的速度。议员回乡进前设疫苗注射站，也需要请卫生所来支援。感慨不是地方无爱做，是因为无法度做。你现在因为当地如何进行公办场合，所以强烈要求市府相关局处一定要保留医疗用地。对此，市长嘛乐观其成。南区万里洗漱地区也有人口老化，现万人自办重划区正在如火的建设，市府又在湾里北端洗漱之南规划着公办重划区的大型建设。该地区人口将一起的会增加，可预见未来它的医疗需求将是民众所期盼的。而目前该地区距离现有的大型医疗所明显非常的偏远，政府实在应该预做新建医疗院的规划与准备了哈，这是我们的理由。那要求呢，我们要恳请市府在现在的湾里洗漱公办重划区里面，在规划的时候，我们就应该规划预留大型的医疗建设用地来盖我们未来一个就是医院用地。我们来研议一下，就是它这个都市计划图管的相关的规定，看是不是合适。好，那如果不是的话，那我们再跟都发局再来研议，看这个附近是不是也有适合的地点哦，可以再来做一个都市计划的一个变更跟规划。好，我想这个地方应该是蛮有机会。它是在台南市的最南端，所以说它的交通要就医，民众有就医的需求，人口有很多，老化也严重，所以说我们也乐观其成，在洗漱湾里地区能够有一个医疗的这个规划。那现在正好碰到市地重划，那市地重划的时候，把它医疗专区或是可以设立医疗院所的专区把它规划起来，应该是乐观其成。议员会长嘛，以当地各地的连叔叔要求万里戏曲就是爱一个医疗用地心声，第二会积极向市长请命。台南新闻军事林英光采访报道。总统蔡英文24号专港出席市长黄伟哲宣连任罢工罢缴的奥运会授奖大会，现场除了各式团体总共136个到场，也有超过2000名支持者收听，展现黄伟哲基层的实力，也代表连任团队正式进入战斗位置。黄伟哲动胜，黄伟哲动胜，黄伟哲。现场动算声不断，总统蔡英文亲手赠旗予黄伟哲，这是民进党现任市长候选人黄伟哲举办的头一场罢工罢野造势大会，就邀请到总统蔡英文助选。每一届我来台南，拢感受到大家的热情，我嘛真感动，真欢喜，因为有大家做伙相挺。互蔡英文，互咱的民进党，互咱的
用委托市长上大的支持，咱的国家啊，甲咱的台南才有会使继续大进步。百公百业奥运会胜利大会当中，由黄伟湉颁证证书予来自斯隆工商、医界、艺文等136个奥运会会长。民进党6位现任立委嘛全力辅选地方党公职候选人，展现出民进党大团结的气势。今仔日，咱大家自做伙，就是为了要来挺台南，挺台南就是挺台湾。感谢各位乡亲，未来请大家搁互委托啦机会继续拼，互市民朋友，互咱台南继续赢。感谢大家，谢谢，多谢。工厂的还有总统府国策顾问黄坤富、老馆长陈唐山等人拢出席并担任营务总顾问。蔡英文嘛一直学乐黄伟湉的市场成绩，嘛讲到台南这一战爱赢甲有民主。这个台南人展现咱的气魄和全台湾的话，咱肯定中央执政，我们肯定黄伟哲的执政。我们为了台湾，我们要最高票，我们要赢得漂亮，安尼好唔好？好。现场超过2000名支持者到场相挺，黄伟湉嘛是一边顾市政一边拼选举，希望选民会当把肯定变成选票，予伊会当继续拼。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2000年台市巨人杯全国中青两色棒球比赛，24、25两天伫亚太国际棒球训练中心登场。开幕典礼当天，市长黄伟湉带领开球的嘉宾，立委陈天辉在做部手为比赛揭开序幕。对棒球的热爱不分年龄，台南市巨人杯参赛对象首次扩大到中青族群。比赛伫亚太国际棒球训练中心登场。开幕典礼即天，市长黄伟湉特别到场祝福，更化身棒球投手为比赛开场。祝福我们今天的比赛圆满，大会成功，巨人杯长青软式棒球锦标赛成功。咱台南市咱体育人足幸福的，因为咱有一个足挺咱体育的市长，就是咱的黄伟哲市长。所以讲，咱的巨人杯吼，这个长青棒球下当伫个原来嘛是举办到头一届，咱会当拜托咱的市长吼，佮继续甲领导，佮继续佮甲延续办落去，好唔好？好。为着带动基层棒球风气，每一年拢会举办巨人杯全国青少年棒球赛事。今年的中青棒球赛事，去引起的县市总共20几队伍前来报名参赛，各球队以球会友，展现不老棒球魂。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疫情期间，为了消毒，许多人洗手洗到脱皮发痒。静心生技因此投入进口精油皂的贩售，希望透过进口精油皂机，让民众洗手抗菌，同时还能滋润保湿。而与中油多角化商品在来苏咖啡贩售精油手工皂也有半年多，受到社区民众喜爱。但面对突如其来的疫情高峰，原本买咖啡送的是脸部美容保养，顾虑有人对在公共场合脱口罩进行脸部保养可能会有确诊风险。在疫情稍缓的暑假期间，改推买咖啡送亲子手工皂课程，一方面提升加油站的咖啡业绩，一方面也让静心生技的后疫情时代，透过多元创新的精油手工皂课程，结合社区客群做推广。其实，在疫情之后，其实我们这个美容的行业已经就是因为戴了口罩就没有办法做脸。那其实我们在这段时间的经营的时候呢，也非常的辛苦。那几乎想说啊，不然就找一个方法，怎么来接我们这段时间没有办法，就是说脱口罩的一些行动的美容，还是做一些美容护肤的部分哈。那我们为什么要来转介在这个精油皂里面？因为精油皂本身就是在做清洁，我们想它变成说推广这个，让学员他们除了说精油皂学完之后怎么使用，然后教他们做一些手作。除了这一份的这个一些手作的收入以外，然后我们也让学员就是延续让他们经营一些这样精油皂
怎么在家里自己创业，做小型的一个创业，或者说他们怎么在那个团购里面去做，跟很多团的团主呢一起来合作卖这些精油皂。国师的精油皂是很天然的，洗后很滋润保湿，是值得推荐的伴手礼盒。那疫情期间呢，我就跟公司批来卖给朋友，增加一点收入。为了让公司的收入不因疫情中断，原本主攻行动美容师培训的静心生技，不得不停下许多美容师的培训业务，转从零售精油皂，再到手工皂教学。除了来素咖啡，静心也与市民学院合作，让参与的学员有机会创造事业第二春。有一天我开电视起来，我看到阮隔壁里活动中心伊咧推广2度就业，2度就业伊内底都有咧讲到行动美容，有咧学精油皂，这是我真兴趣的，所以我就想尽办法去报名。我起头我是送给朋友，朋友感觉我这个物件真好，手工精油皂，所以又叫我回去做来卖，所以我就开始愈有信心，我做来卖朋友，卖朋友佮介绍一寡人。那最近我们课程都是把这些传统的精油皂，把它演成在生活里面。那像有人的蔬菜水果类，然后水果的精油皂，这个都一般我们在传统里面的精油皂是没有人这样子做过。但是如果说做成四方形的精油皂，又没有什么特色。那我们为了让精油皂更活化、更创意，所以我们把精油皂也用在生活上，像我们的一些柿子水果皂，还有一些像我们的丝瓜皂，还有玉米这些做得很像我们生活上的这些模型，然后让客户人很喜欢这种东西。一场疫情让各行各业都受到不同程度的影响，静心生技以正向的态度迎战疫情，努力发展不同的经营策略，既不影响原有客群消费市场，也能因应疫情创新多元商品。这场疫情目前逐步趋缓，我们的生活也慢慢恢复过往。想多份收入的你，或许能从手工皂开创出另一个圆梦的好契机。该演讲的期间，顾问陈正修号召台北艺术大学硕士朴树生组成新古典乐团巡回专台演出。伫假日时，就来到永康图书总馆，要予市民朋友一个优质的音乐响应。伫假日下晡，有着上水图书馆之称的台南永康图书总馆，传出悠扬的音乐声。这是由市政顾问陈正修带领的新古典乐团进行全台湾的巡回演出。这回来到台南，要把好听的音乐给大家听。我们这个团最主要都是由我本人以外呢，其他都是北艺大的博士、硕士生啦，他们都是天才型的这个音乐家、演奏家，从小都得到各种名次了，所以我这次把他们组合起来我们弄一个台北新古典乐团，要想把这种好听的音乐散播给大家。新古典乐团是由小提琴、电子琴以及吉他所组成的，在音乐方面除了古典，嘛结合现代较流行的元素，带予大家无同款的音乐响应。我们的团名叫做新古典乐团，所以我们的音乐不只包含了古典音乐，我们甚至融入了现代比较流行的元素，然后甚至加上自己的创作。那希望未来可以带给大家更多好听的音乐。伫短短1点钟内底，乐团将一首一首的歌曲演奏给大家听，阁有小朋友随着音乐的节奏舞动，给大家度过一个悠闲美好的假日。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全台湾第一间高科技设备的跑跑卡丁车，24号下晡伫北区西门路的专业乐园举办开幕比赛，嘛赠出价值15万的总奖金。另外，园区内面也规划全台湾独家气垫式的碰碰车等娱乐设施，提供亲子一个佚佗的好所在。位伫咧西门路4段的西门城商场，自4年前便开始种地招商营运。
国际连锁品牌星巴克嘛看好这个地段，率先进驻开业，而后陆续生理跳蚤市场以及市集，业者为了增加活络这个地段，经规划出1500平空间，成立西门城马果卡丁车乐园，提供舒适、安全、欢乐、便利的主题乐园，提供亲子同乐好去处。今天是我们西门城，我们结合了 GoGa 卡丁车，还有我们那个马果乐园，创造一个我们台南市。市民可以来这边休闲娱乐，带小朋友来这边玩的地方。强调速度、安全、环保，业者特别引进专台独家相关科技的纯电动卡丁车，并搭配占地400平的半开放竞技空间，不论是大人、囡仔、查甫、查某，拢会当轻松上手，体验电动卡丁车，再来趣味甲刺激。那我们有3条线很厉害。以前有常玩这个吗？有。以前在哪边玩啊？以前是星光三月最楼上幼稚园的时候。我看你玩得很好。所以你那个甩尾要练多久？甩尾就这样开一开就会了。有一种快感。快感？会不会很危险的感觉？还好。这一场赛事能够让市民很就近的在市区里面就可以玩到卡丁车，尤其是电力卡丁车，不是油电卡丁车。在卡丁车赛道设施方面，引进专台上先进的圈数计时系统，让每一位化身竞赛小车手，拢会当感受到竞赛运动分秒之间成就感。我们的地是可以做漂移的，还有专业的计时器，还有专业的服务人员。那我们都是用有品牌的卡丁车，安全上面都会无顾虑。西门城商场经理陈秀芬表示，园区内除了竞速卡丁车以外，还有规划专台独家气垫式碰碰车，另外还有热气球嘉年华、纽约摩天轮、疯狂摇滚飞车、皇家旋转木马、蒸汽海盗船等5项亲子同乐设施。会当和亲子家庭佚佗规天。我们台南市民下班就是也没有地方跑，还有6日，那我希望在市区，而且很近又停车也方便，能在这边让大家带小朋友来这边玩，那才能表现到我们这个城市西门城那个城的意义。庆祝马果卡丁车乐园开幕，业者嘛特别邀请知名车队 Smart 来共同赞声。园区经理陈秀芬表示，西门城目前当地咧甲区公所以及里长联络，将陆续安排弱势家庭来园区免费佚佗，希望在经营事业的同时，嘛会当尽一份社会责任。台南新闻张秀维采访报道。感谢收看9月26日的中嘉台南电新闻，我是顾文杰，咱再会。